你知道吗？是你偷走了我的心。就从我们相遇的那一刻开始，我的心满满都是你，心都随你走了。缘分是那么奇妙，让两个素不相识的人相爱了，让两个不同世界的人相遇了，让一个以为今生都要孤独的人变得不再孤独了，让一个心要死亡的人复活了。我要感谢老天爷，感谢时光，感谢人生美丽的遇见。其实最应该感谢的是你，你从哪里来，要到哪里去，为什么偏偏选择了再有我的地方突然出现，为什么突然回头让我看到你的脸，看到你的眼眸，你的爱恋。好你个偷心贼，有本事你就一辈子都偷走我的心，任何时间都别松手。自从遇见你，我的心非你莫属，这是宿命，也是我逃不过的劫难。其实我也没有打算逃，既然遇见了你，心动了，还念念不忘，为什么要逃？我找不到逃开的理由，也迈不动和你分开的双腿。爱就是爱，无法掩饰，哪怕不说，心都知道。那种无休止的思念，让心乱得如麻一样，那种渴望幸福的感觉，就像比翼双飞的月亮，心都被你带走了。如果我一个人的时候，其实是一个空壳，如果你不和我牵手，我都找不到自己在哪来了。你在我心灵的最深处，永远不再弄丢，眼里是你的样子，心中是有你的幸福，身边是感觉你一直走存在。因为爱你，从未想过要分开，从未感觉是一个人，那是孤独的黑夜，夜要梦见你，然后醒来告诉你，我昨夜想你了，梦见你了。你偷走了我的心，那么请你把我的心放在你的心灵最深处。如果你弄丢了我的心，我的心就在到处流浪，好可怜。我想真爱一个人，那么此后所有的日子不会再爱任何人，爱是一颗心，住着一个人，一住就是一辈子，爱是一段缘，珍惜的人，缘分就是不离不弃。心在一起，海枯石烂也不分开，灵魂在一起，天荒地老也不害怕，思念在一起，海角天涯也是近在眼前。好一个人偷心贼，我爱你，天长地久都爱你，就让我们一辈子不分开，等我们白发苍苍的时候，一起看夕阳，一起退出红尘，建一座小院，种十亩桃花。我用手抚摸你深深浅浅的皱纹，你的手就在我的白发上停留，关注我的文字，走进你的心灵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